好，同学们，那今天我们继续来看一下行程的内容。那在小升初当中呢，行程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尴尬的一个内容。怎么说呢？它考的不多，但是一定会考；它难度不大，但一定会吓死很多人，因此非常的尴尬。那么越是尴尬的知识啊，同学们越要重视，因为当很多同学都不重视甚至放弃的时候，就是你的机会，是吧？好了，那么咱切入正题。在上一讲当中呢，我们已经梳理了行程的一些主要框架，让大家了解从你小学开始学行程开始到六年级学完新知识的时候，我们到底学了哪些的行程知识，那么它的主要方法是什么，技巧又怎样等等这些。那么如果大家对我们的行程框架还不是特别清晰的话，当然这并不丢人，那么我建议你呢去看一下上一讲前面的知识，就是估计是将近20分钟的时间，大家去看一下第一段，好吧？那么在这讲当中呢，我们就不再去梳理了，我们直接来讲一些小升初或者杯赛里面的一些经典例子，讲一些经典的技巧和方法。OK， 好，同学们依然拿出你的笔和纸，我们一起来挑战一下吧。OK， 好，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本讲的一些主要内容。我们主要是从画图、看图、比例、类比、方程、射术技巧等方面来加强。就是我们后面的例子呢，都是针对这些方面来加强的。那可能有一道题呢，可能涉及到好几个方面的加强，可能有一道题呢，只是针对一个啊。好，我们简单来看一下画图。画图呢，可以说是我们形成的一个灵魂。我们知道其他数学的类型呢，的专题可能也需要画图，比方说像几何，对吧？也需要画图，但是这并不是它的最重要特点。但对行程来说却是它的最重要特点，必须要画图。好，我们常说行程不画图越做越糊涂，那么画图你真的会画了吗？那大家回想一下，我们在六年级前面的知识是否讲过画图的一些技巧，你还能记得住吗？或者说能大概说出来吗？好了，你把事情暂停，然后你心里想一下，你能想出几个画图的技巧和方法。 OK， 暂停视频。好的，那我相信大家呢是很自觉的暂停视频，然后呢去想了一下，包括比方说不同的人用不同的线型来表示，对吧？或者说不同的时间段，或者说在相同的时间里面用相同的线型或线的颜色来表示。还有呢就是分层画图，比方说他有好几个人在相互追击的，比方甲呢在最上面这一层，乙在中间这一层，而丙呢在下面这一层，这些也是画图的一些技巧，对不对？好，画完图以后呢，其实真不是目的，我的目的是看图。画完图以后呢，你自己要会看，就是说你这个图画出来呢，怎么来解决我们的题目呢？是吧？要会看图，而且你这个图呢，不光是给你自己看的，因为在考试如果它是解答题的话，那么这个画图其实也是有分数的，明白什么呀？也是有分数，它算是解题的一部分啊，一个过程，好吧？那么下面呢，就是会借助到一些常见的方法，包括方程啊、比例啊，这些方法来解。那在这里呢，比例呢就是非常常见的一个方法了，而比例通常跟我们的分数的方法呢，又经常混在一起。好，分数呢比较容易理解，而且大家呢用的也比较多了，在之前是不是？好，那么类比是什么意思呢？类比感觉很新鲜，对吧？类比怎么说呢？其实就是方程的雏形，就大家在学习方程之前所接触的一个好像是方程但又不是方程的一个种类啊，一个种类叫类比啊，这类比或者说叫做等量代换，大家能理解吧？好，我们一会后面呢有例子来给大家分享。那方程就不用说了，这个是形成一个可以说是必胜绝招啊，谁得方程谁得天下，是吧？那可能屏幕前有同学呢对方程还在排斥的，有这样同学吗？肯定是有的。那希望你呢在行程里面也要用适当的方程方法，我们后面有些比较难的行程问题啊，还真得记住方程的方法来解。因为方程它是一个没有什么技术含量的一个方法，你只要用方程呢，它会非常神奇的在你不知不觉当中就把你带到成功的彼岸，就帮你解决很多很多问题了，就拐弯抹角的什么什么细节啊什么，他就不用考虑了，好吧？那最后呢有一个射术技巧。射术技巧呢，其实呢它跟我们的方程呢其实好像是连在一块的。为什么呢？因为射术嘛就是解释特殊的方程，可能你用方程法来解行程的时候，没准你列出那个方程呢
是很难解，甚至你自己不能解的，是因为我们在平常就没有接触到到那样的方程。这个时候需要借助一些特殊的方法来解，比方说用射数的方法，对吧？用射数的方法。那么这个射数的技巧呢，可能还会涉及到特指法。特指法就有些形成呢，它是不问具体的那个数值，它只问比例，比方说谁是谁的多少倍啊，比方速度增加百分之几啊，路程呢又少了几分之几等等，这些它不求具体的数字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借助特指法。我就假设它是这个路程是任意一个长度，或者说是它题目好算的一个长度，或者速度也行，我可以假设一个值，最后算出是一个比例，明白什么意思吗？尤其是在填空题当中，这个方法是非常管用的，一定会让你有想不到的结果，好吧？好了，那下面我们来看一下一些例子了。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一题，说一只小船第一次顺流航行65千米，然后呢在逆流航行21千米，一共用了10个小时。第二次呢顺流航行20千米，逆流航行12千米，用了4个小时。那么船在进水当中啊航行64千米需要多长时间呢？这道题是一个典型的流水行船问题，那你能快速讲解流水行船的一些基本量吧，或者基本条件特点吧。首先它有三种速度，是吧？三种速度，一个是进水速度啊，比方说我直接写啊，一个是进水速度，一个是顺水速度，一个是逆水速度，对不对？当然了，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水速，是不是水速？所谓进水速度，就船自己呢，马达自己带动的一个速度，不需要你外界，我就有这个速度，对不对？那顺水逆水呢，大家都非常熟悉了，一个加一个减啊。好了，那么它基本公式你能想起来吗？比方说顺水等于谁呢？哎，你们知道是等于 V 水 ，V 进加 V 水，这个等于 V 进减 V 水。而还有两个呢，也是比较重要的，就船的速度啊，就是进水速度等于谁呢？就等于 V 顺，是吧？加 V 逆，是不是除以2吧？而水的速度等于什么呢？是不是等于 V 顺减 V 逆除以2？是这样的吧？那这个公式能快速想起来吧？但是你发现对这道题好像没有什么帮助，是吧？好像还得借助一个未知数方程的方法来解。老师，我假设就水速为 V， 然后呢进水速度为 V 进，顺水为 V 顺，然后逆 V 逆，列个方程，这道题我能解出来。不行，大家可以去试一下。比方说，第一次顺流航行65千米，好，然后逆流航行20千米，一共用10个小时。那10个小时怎么来的呢？就顺65千米，对不对？就用65除以谁？除以 V 顺。是不是再加21千米除以 V 逆，是不是等于10个小时？好，后面呢我们再来列一下，顺航行20千米就20除以 V 顺，加上12除以 V 逆，对吧？加起来等于4个小时。哎，你发现这是一个方程组，有两个方程，两个未知数，按理是不是能解出来，对吧？但是你会发现它解起来比较复杂了，是不是？那么即使你费了千辛万苦解出来了，你还要怎么样呢？求船本身的速度，就进水速度，是不是用 V 顺加 V 逆括号除以2，算出来以后呢，还得用再用什么？用64除以他们两个相加除以2的那个，就是船本身的速度，是不是？大家可以尝试这个方法，看能不能做出来，好不好？当然了，我在这里是不讲这个方法的，这也太直接太没技术含量了，对不对？叫猛算，是吧？叫做大冬天睡凉炕，全凭火气旺，我就跟他硬干了，这不行。那这道题我们可以用什么方法？对，前面我们讲到一个比较神奇的方法，叫什么？类比。那再我们就要类比一下，它是不是有两种情况？我们先把它条件的给写出来呗，对不对？好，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把它写出来。顺65千米加逆21千米等于10个小时。那下面呢，把它罗列出来。同学们向下对比，你会发现什么呢？大家都有顺耶，都有逆耶，是不是？那你不觉得这样列完以后像一个方程组吗？有没有冲动就要把它要抵消，把它怎么消圆？有没有这种感觉？有。比方说，你看这顺是65，这顺20，我能不能把顺变成一样呢？把它相减消去，是吧？可以。那我能不能把21跟这个12变最小公倍数，把它给消去呢？也是可以，叫类比，对不对？好，我们来看一下。那比方说，我觉得21跟12比较好。
他们呢最小公倍数是84，因此让这个乘以4，对吧，这个项乘以4，那这个就乘以7。来，我们来对比一下，这个乘以4是不是变200，我写在上面变多少，260，是吧，顺260千米，所以呢当然就变84，逆84。这里是几个小时呢，就变40个小时咯，对不对。好，下面乘以7就是140千米，这个是84千米，最后呢变28小时。那我们来简单对比一下，你看大家都是逆84，这顺260，这顺140，就是因为这260跟140相差120千米，它就相差了12个小时，因此顺的速度是不是就知道了，对吧，这里顺多了120千米，120千米它就需要几个小时，都他点它40减28 12除以12，哦，等于10千米每小时，哎，就是顺的速度，哎，顺的速度知道了，那逆也知道了，带到任何一边去，你带到哪呢，比如我带到第一个吧，带到第一个，你看顺的速度是10千米每小时吧，它顺流65千米，是不是用6.5个小时，好，用了6.5小时，那加上多少个小时会等于10小时呢，那框框就等于3.5小时，对吧，3.5小时呢它走了21千米，用21除以3.5，21除以3.5，你发现它等于8，哎，也就是说8千米每小时，就是逆流的速度。那它进水速度呢，就是船本身的速度呢，不就是这两个相加除以2吗，是不是，哎，两个相加除以2，好，因此呢就用10加上8括号除以2，是吧，哎，没错吧。那最后呢我们就发现了，哎，这是6 sorry 这算错了 I'm sorry 这是6啊，好，这应该是6，那16除以2等于8，哦，因此等于8千米每小时，是吧，8千米每小时，是不是。那最后呢再用64除以8，是不是，那64除以8等于8小时，最后答案就是8了，教你听明白了吗。好了，那这个题呢就是用简单的类比，大家以后看到类似的题目的情况下别着急，先把题目的条件把它罗列出来，最好呢用我们的数学语言把它罗列出来，一对比没准你就能找到思路了，好吧，别着急。好，这个题难度不大，但是技巧很重要， OK， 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过程， OK， 最后呢是8小时，对吧。好，来简单总结一下，那就是对于我们这种类比呢通常都是有点像方程这个样子的，先把它列成一个方程组的情况，就比较来抵消，叫去同求异，对吧。那分析相似的条件，就刚才是不是两种情况条件都相似的，一个顺多少千米，一个逆多少千米，下面也是类似的，这时间不一样，类比的是吧。第二就是流水循环的四个速度间的关系，刚刚我们说了有水的速度，是吧，船的速度，顺水速度，逆水速度，以及它们之间可以组合起来的一些公式，是不是就可以了。好，这道题就跟大家讲到这里，我们先休息一下。